所以有一些演唱会没有参与到。可是我每次演唱会你都会来，所以我刚刚从包包里掏到一个歌迷送给我的小周边，啊，送给你，就假装你有来参加过我演唱会，好吗？好，新婚快乐。他想要可以摸一下你的手，可以吗？今天可以吗？可以。可以吗？好，谢谢。今天还开心吗？更开心是不是？有没有惊喜到？有哎！太好了，我们刚刚开始就怕你没有惊喜到，所以新娘的开心就是你最大的成就，对不对？因为那个最近在忙婚礼，所以有一些演唱会没有参与到。可是我每次演唱会你都会来，所以我刚刚从包包里掏到一个歌迷送给我的小周边。很小，超级无敌小，啊，送给你，就假装你有来参加过我演唱会，好吗？好，新婚快乐。他想要可以摸一下你的手，可以吗？今天可以吗？可以。好，来，我们三个人一起合照。来，集体。